们现在所处的位置是福建省厦门市思明区双涵路口这边。我们现在看的这个地方呢是官邸。官邸是一个商品房的名字，不是官家的邸，是官邸。官邸。本期呢就是要拍从这个地方官邸出发，然后到南普陀寺这一路的那个风景，一路的街拍。如果大家想看那个想快速浏览的话，我会弄一个就是那个时间分段。我会分段那个看，这里是那个官邸，就是看上面的楼房，官邸小区。然后我们差不多是步行导航开始，从当前位置向西南方向出发，差不多是6.5公里，1小时32分钟，1小时32分钟。然后我们现在到达的是夏商百货，我会那个弄的那种章节截断的给大家，我后期会把它配上去。现在我们到那个官邸的，不，夏商百货，不是官邸。这里有一个华城丽景酒店，这边有个华城丽景。这里就是华城丽景酒店，华城丽景酒店。然后再过来呢，就是会穿过那个凤羽路，这条路是凤羽路。凤羽路过去呢，就是吴村车站的。这边就是吴村车站的。这边是中明百货商场，然后下面这边呢就是吴村车站。这边的商品房叫做百元双喜吧，我看看啊。在楼吴村车站的楼上就是百元双喜。是百元双喜，百元双喜。就是从这里面进去的，从这边吗？刷卡进去。然后这边的站叫吴村站，吴村是一个站名。
然后换过来呢就是吴村汽车站，吴村长途汽车站，吴村长途汽车站，吴村长途汽车站。这些都是百元双喜的那个店面。百元双喜分为 A、B 栋。益和堂的，做饮品的。拿出来那个做广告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吴村长途汽车站的这个，这几个字是吴村长途汽车站，上面是百元双喜。然后我们眼前这个呢就是 BRT 火车站 BRT 站火车站 BRT 站，火车站 BRT 站，从这个地方入口要经过安检，从这个地方从这个地方入进去。好，那我们不用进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呢是华兴大厦。华兴大厦的那个楼下的店面。华兴大厦楼下的店面。啊，华兴大厦。那这一栋呢就是华兴大厦了，这栋是华兴大厦。这里面的这个是罗宾森购物广场。现在这些围起来好像在建什么东西啊，商场入口。哦，可能在装修外墙还是什么之类的。现在在装修外墙。罗宾森购物广场，然后我们现在是在下河路上面，。我们现在在下河路上面，所以说我们还要往西走，往下河路往西走。这边是罗宾森一期上面，在罗宾森一期，
这个是卖鞋子的，但是我看到好像很少人进去，不知道别的城市是怎么样的。啊，小米的。小米的，豪客来的，这是罗宾森，购物，然后这什么，我这什么什么东西的，不懂。这边停的都是共享单车，啊，我们走里面吧，走里面拍的，走外面，走里面，走外面吧，走外面。这样拍的全貌比较多，走外面，各个品牌的，罗宾森，璀璨星辰，这是罗宾森璀璨星辰，这后面的也是罗宾森璀璨星辰。那我们看一下那个地图，不是地图啊，福建绿道，罗宾森站就这里，然后那个武村汽车长途汽车站我们刚才已经拍过了，然后华新大厦我们刚才也拍过了，九龙城是往前走的，等一下我介绍，厦门千禧园也是往前走，我们也会介绍。好，然后我们接着往前走。后面的巨大的标志，罗宾森广场，这三号入门，三号口入门。停的整整齐齐的，都是共享单车，我估计还没有用呢，这些共享单车还没有，就是说还没有被用过。华为，我们还在罗宾森上面。华为酷的，好，这是好像是做电子产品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到达的这个就是这个车站呢，是武村小学站。武村小学在哪里呢？武村小学在对面，对面这个巷子里面，往里面走，武村小学站，然后接着往前走。这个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呢，应该是属于罗宾森的三期了吧？这里，罗宾森一二三三期，这些应该是罗宾森三期的。罗宾森，20000多，现房。怎么可能？在哪里？应该不可能。应该不是这一栋，99%不是这栋。我是自我感觉啊，这些是罗宾森。那这里的牌子叫罗宾森广场三期，那这些就是罗宾森广场三期了。这些就是罗宾森广场，我往后看一下，
再接就是罗宾逊广场三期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走到的是金榜路了。金榜路，刚刚有一个路标说的是千禧园，那这些应该就是千禧园的那个千禧园的那个店面了。这里是厦门千禧园，厦门千禧园，看看上面，这里就是厦门的千禧园，千禧园小区，厦门千禧园小区，再看一下。厦门千禧园小区，茶叶的啊，卖茶叶的。高济百泰药您健康，卖药的，卖饮品的。早餐的这些服装的。